心已经永去的时候，那就是朱大哥亨利跟朱小妹美丽他们要去比赛咯，他们要去约会。我最喜欢看人家谈恋爱了。那我们现在就去看看他们进行的如何好吗？走。
叫做分多金。哦，今天啊，森林里会发生一件非常有趣的事哦，那就是猪大哥亨利跟猪小妹美丽，他们啊要去约会哟，他们要去野餐。啊，我最喜欢看人家谈恋爱了。哦，那我们现在就一起去看他们进行的如何，好吗？好 ，OK，Go。低头思故。
是全森林最有教养的狮子。不但如此，我还有一头帅气漂亮的头发。你们看，我的头发是不是很漂亮啊？怎么样？哇，好漂亮的头发哦！是吗？嗯，不像我，又黑又粗又短。嗯，你的头发的确又黑又粗又短。哦，不过，亨利呀，你今天看起来很不一样哎。穿了新衣，打了领结，还带了食物和花。老实说，亨利呀，你今天要去哪里呀？我今天要去约会。约会？和猪小妹美丽一起去台中花博野餐。你现在是美丽？你是说那个长得白白的？看得让人想要流口水，一口把它吞下去的猪小妹美丽，最有教养的狮子美丽是我的女朋友，你不可以吃掉她。哎呀，我只是开玩笑的嘛，我这么有教养，怎么会随便吃掉人家的女朋友呢？我亨利呀，你穿成这样要去约会，看起来一点都不够帅气。我这样子不好吗？还差那么一点点的男子气概。男子气概是什么东西呀？就男子气概啊，就像我这样 man。我看这样好了，我把我这头帅气的头发借给你好了。哦，狮子先生，你是说？你要把你那漂亮的头发借给我去约会吗？当然了。哎呦，哎呀，太棒了，哈哈。这个姐姐，猪耳朵啊，我这样子好看吗？太帅了，不愧是我狮子的头发。你的美丽搞不好一直会爱上你哦。狮子先生，我不会忘记你的，我约会回来就会拿来还给你的。好，那就快点，再见。我还是来吟诗好了，少了我那头帅气的头发，很怪怪的。床前明光光，疑是地光光，是这样子吗？举头。身上的衣服最漂亮啊！
孔雀。我不是。哦，是斑马大哥你啦。对啦，我这件黑白相间的皮毛衣可是独一无二的哦。哦，哎，如果让你穿上它去约会的话，欧的美女一定会更爱你的。妈妈大哥，你是说你要把你漂亮的衣服借给我去约会吗？那当然了。斑马我可是全森林里面最慷慨的了。哦，谢谢斑马大哥。太好了。来来来，穿上穿上。赶快啦，赶快约会啦。哦，对，我也好期待去约会嘛。你可得好好保护他，弄坏了你是赔不起的哟。哦，怎么穿不下？哈利，你怎么吃得跟一只猪一样胖啊？衣服我穿本来就是猪哦。你该结实了。哦，哎呦，真的。来，缩小腹。终于穿上了。我这样子好看吗？帅呀！好看哦。妈妈大哥你保重哈，我会约会回来，我就会把衣服还给你。好，再见。快去快去，赶快呀，赶快叫啊！没有穿衣服的斑马，害羞害羞，我得赶快回家去躲起来了。真美丽，一巴掌的蓬蓬摇来又摇去。你爱他呀，我也爱他，狐狸一巴真美丽。全世界还有谁的尾巴能比我狐狸小姐的更美丽呢？那当然是没有的。可是啊，有件事情我百思不解，那就是人类为什么常常说他们的狐狸尾巴露出来了？难道人类也和我们狐狸一样有一条漂亮的尾巴吗？哇，好漂亮的尾巴哦！对呀、阳光，狐狸小姐是我啦。我是亨利，亨利啊，啊，可怜的亨利啊，你是不是被做成烤乳猪哦？怎么连死都这么难看呢、狐狸小姐，我没有死啊，我只是戴上狮子先生借给我的头发，穿上斑马大哥借给我的衣服啊。他们说如果我这样的话，我的美丽一定会爱上我的。我就知道这两个自以为是的家伙。狮子先生是不是跟你说他的头发是最帅气的？哦，斑马大哥是不是跟你炫耀他的皮毛衣是最美丽的？是不是啊？是啊，他们说只要我戴上狮子的头发，穿上斑马的衣服，这样梅丽一定会更爱我的。我就知道这两个自以为是的家伙哪懂得什么叫做美啊。亨利，我告诉你啊，一只动物要有魅力，最重要的是要有一条完美的尾巴。哦，你看看你的尾巴又细又粗，多么枯燥乏味啊。可是全天下的猪尾巴都是长这个样子的啊。可是你今天不一样啊，
因为我今天要去约会哦，就应该要有一条全天下的猪都没有的完美尾巴哦，那就是我狐狸小姐的尾巴哦。狐狸小姐，你是说你要把你的漂亮尾巴借给我去约会吗？没有办法啊，只有这样才能让你魅力十足哦。这样子好看吗？好完美哎、欸，真的，难怪的，谢谢你，狐狸小姐。我约会回来会赶快拿来还给你的，再见。再见。哎，汉丽，啊，你上厕所的时候要记得把我的尾巴捞起来哦。好的。狐狸，狐狸生得真美丽，尾巴长得。这么丑的尾巴，谁要啊？谁要？看，连你们都不要，讨厌！狐狸，狐狸，生得真美丽。啊，就是这里！哇，看样子，美丽应该还没有到。美丽从来没有看过我穿的这么正式的样子，她一定会觉得很稀奇。我要不要先躲起来，给美丽给一个惊喜 ，surprise？ 好，好，我躲在哪里哦？躲在那后面，那是书本呢。躲在那里对，不要跟她讲哦。我了，啊，美丽她不爱我了，啊。
妖怪。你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你是被狮子附身了，还有斑马和狐狸的灵魂全部都上你身了。斑多吉，你不要闹了啦。你怎么会变成这样啊？你不是应该跟美丽去野餐的吗？美丽，美丽她不喜欢我了，她还说我是妖怪。越打越不下去。亨利啊，你变成这样，有哪一只猪会喜欢你啊？亨利，你应该照照镜子，看你这个样子有多可笑。我看可怜的美丽一定被你吓坏了，我应该去看看可怜的美丽。美丽，可怜的美丽，我这样子不好吗？我原本的打扮大家都不喜欢，你不要跟他演。狮子先生不喜欢，斑马大哥不喜欢，狐狸小姐也不喜欢，芬多金还说我的样子很可笑。美丽，我的美丽，他还说我是妖怪。你刚刚不要跟他演。亨利，你这么快回来了，你的美丽有没有因为我的尾巴而迷死你啊？美丽，美丽她不喜欢我了，她还说我是妖怪。什么妖怪？多难听啊！我还宁愿被叫做狐狸精。狐狸小姐，我走了。宝贝，尾巴终于回来了。怎么臭臭的？亨利，你上厕所的时候没有把我的尾巴捞起来啊？他没有上厕所。你看我的，我有法宝。这个是什么？是啊。好香哎！狐狸，狐狸生得真美丽。一巴掌的砰砰摇来又摇去，我怕这个太搞笑。阿啾！再见。
处处闻啼鸟。亨利，你总算回来了，没有我那颗帅气的头发，我连诗都念不好了。你的头发还给你，你的猪耳朵也还给你。怎么样啊？你的美丽，有没有很欣赏我这颗头发？我一直爱上你。美丽她不爱我了，她还说我是妖怪啊？什么妖怪？看来她跟你一样都有一颗猪脑袋。我们本来就是猪啊，当然有个猪脑袋啊。我是说她笨。狮子先生，美丽她是我的女朋友，你不可以说她笨。对啊，她不爱我了。哎呀，亨利，你不要伤心了。我说啊，天下的猪多的是，何必单恋一只猪？可是人家就只喜欢他呀。有了我这头帅气的头发，我还是来吟诗好了。红豆生南国，春来发几枝，愿君多采撷。现在拿掉你的彩带箱。对，此物最相思啊！你拿掉你的头发，那个枣要再重来一次。我们以前有吃这个糖果。怎么会在我家门口呢？美丽，美丽，亨利哥哥，亨利哥哥，亨利哥哥，你不要死！亨利哥哥，你刚刚跑去哪里？为什么人家都找不到你了？我刚刚，我跟你说，我刚刚啊，在那棵我们约好的大树底下。遇到妖怪耶、我跟你说，那一只妖怪还有狮子的头、怪马的身体，还有狐狸尾巴，很可怕的哟。我跟你说，他居然还跟我说他是河里哥哥你耶。哼，我这么聪明，怎么可能会被他给骗嘛？所以啊，我就一直跑，一直跑，一直跑，一直跑。也好饿，要等一直在变装。亨利哥哥，你说什么？没有，没有。我有准备哦。再送你一束花。谢谢亨利哥哥。你看，我还有准备哦，三明治、汉堡、苹果、巧克力，一起去花博野餐。太好了，都是我们喜欢吃的。我们可以赶快去花博野餐了。可以呀、走啊！再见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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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哇，真是太好了！亨利呀，总算找回他自己了。哦，今天啊，一整天看着人家谈恋爱，我现在肚子也好饿哦。不过，亨利哥哥，你刚刚不是说有三明治吗？咦，我的三明治呢？分多金，三明治还给我。亨利哥哥。
野餐。哇，野餐的食物哦。哇，这是我们的礼物吗？不是，这是我们的题目哦。好，那我就选一个三明治。题目是，请问少了头套的狮子一目失语后，他说：“床前明光光。”下一句是什么？有谁知道？我知道。好，狮子逛光光。哇，你好棒啊！来，礼物啊，这是什么啊？虾的什么？哦，这个是汉堡。这是汉堡啊？米汉堡。里面有什么？猪小弟为什么被说成是妖怪？我知道，你知道啊？因为他跟他去变装。他变成什么样子？我得一大堆，我们先送给我表哥。对不起，送我表哥。欢迎姐姐。啊，我刚在偷看那个梅经理，那谁要来帮他回答？有小朋友举手啊！请再说一次题。猪小弟为什么被说成是妖怪？啊，这个姐姐好了，来，阿明哥讲的。我笨了一点。为什么被说成是妖怪？因为他有狮子的头发，然后有斑马的衣服，还有狐狸的尾巴。哇！喜欢的对象，好，我们来拍张合照，来。
拍照。狐狸，嗯，我们一起拍照可以吗？可以呀、啊。哈哈哈哈哈。移动照比较好。好，一起照，好，来，一起照，来，拍合照，来，拍合照。妹妹也上来呀、啊。可以啊，一起啊，一起啊，一起上来，上来。